来吧，新玩具！今天我们来玩传说中的那个铁皮 M06。这一回的盒子包装非常简单啊，就是一个黑色的牛皮纸盒子，而且这里边没有任何的纸品，变形只是必须得扫码看这个变形的视频啊。人形到头顶的高度差不多在23公分左右，背后的造型非常不错啊，两个门板耷拉下来变成了小翅膀。卸下武器之后，整体后背的这个刻画造型也是非常不错的，很漂亮。轮子半隐藏收纳在腿部，让这个腿的造型非常的丰满。腿部的装甲也有层次感的罗列，但是很可惜外侧的这里我并没有找到什么卡扣啊，内侧这里是可以插住的，外侧就是耷拉在这儿了。头部的造型非常漂亮，做了一个战损的脸庞，嘴巴是可以张开的，而且后边有激发的开关，光线稍微调暗一点，可以看到眼睛发光的感觉。胸口和腰甲的部分也是目前来说最还原电影里边的造型了，做的细节非常之多。臂炮安在手上很稳定啊，它有多段的锁扣，两方面也是不同的造型，整体的板件刻画纹理细节也很丰富。大脚板的造型也是照着 CG 里边来了，每一个脚趾的刻画都非常不错啊，并且在人形的状态下，这些脚趾头都是能收起来的，上面还有一些管路的这些刻线。甚至在脚踝折动以及变形的时候，这里边还有液压、联动、根部的齿轮关节，相当悦耳。总之，这款铁皮还原度方面没得说啊，相当的精彩。全指可动的大手，头部关节活动范围也是挺大的。肩膀这里齿轮关节，胳膊肘齿轮关节，并且有独立的上抬。不过这一次的铁皮也是非常明显的能感觉到料子是很柔软的，就是在一些齿轮关节上边，你甚至感觉在掰动齿轮的时候，这个料子都在跟着扭动变形。好处就是在于这么柔软的料子，你就不用担心损坏了、摆痕断裂的问题啊。但不好的地方就是拿起来吧，就手感上面来说，总觉得软不拉几的。但你说呢，它放在那儿立呢，还立得住。支撑性还可以，这一回臂炮挂载的时候还有非常多段的锁定，所以拿起来还是挺稳固的。首先左右的两个夹子，用这个黑色的扣子扣这个地方的卡槽，胳膊后边这里再用这个钩子锁一下，两个锁定点就等于把这臂炮夹在上面了。但上方这里还有一片板甲，再跟这里锁定一次，所以这个臂炮夹上去非常的结实。同理，另外的一根，注意这个滑槽落下来，刚刚好掐在这个地方，也是对准小臂上的卡槽，先把这一块固定，翻到后面来，带子折过来，再把这个地方锁定。注意这个板件上又有一个卡槽，这种体验是很好的啊，多段的维度锁定，背后的两把枪连接在一起。我们打开下方这里连接的卡槽，把这一块折过来，这里的逗点插在这两个窟窿里。同样，另外一侧也是掰开这两个逗点，90度旋转，两把枪就可以分开了。造型来说还是非常不错的，金银色的喷漆处理，分色让层次感非常好看。握在手里边的稳定性也可以，你还别说啊，这个软趴趴的料子，你晃它一下吧，你看全身都是软的。但是它静态摆放，它就撑得住。哎，你说这怪不是怪？你看甩一下的感觉，软趴趴的，全身都在晃。但是你放那儿静态展示，它还就撑得住。所以也是当我在研究完这款的变形结构之后，我发现它必须得用这个料子。确实，这款的变形算是非常复杂的。很多人说这个原设计是一个改模版，是一个 KO 版，怎么样怎么样？但是把玩下来给我的感觉，这完全就是一个重新设计的，可以把它列为第三方的作品了。因为几乎身上所有的结构全部变了，全部是真零件在变形，全部有改。那所以说，我觉得这个东西如何去界定呢？真的不好说。第三方也好，第四方也好，以前的界定就是一个原创设计，一个纯 KO。但现在这个改模幅度已经改到了如此大的体量之下，你再说它是一个第四方的作品，
我觉得这其中已经非常难界定了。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它如何变形吧。先从腿部来处理吧。首先打到脚底板上，注意这里边的几个锁定位置的先后顺序啊。先把这一块脚趾头掰开，根部这里有一个锁横插在这里，然后再把侧面的脚趾掰开，根部这里锁着双层的卡扣，这个时候就可以解放出来这块腿板了。整体的拉松，延展出来。在腿板的底部这里有一个先后顺序，也是先把侧面这里折进去，再把这一边折过来。侧面这里还有一个零件的边缘，注意先折叠这里，再让过去这两个后脚跟的脚趾头，把它等于夹在了这个棍子的中间。这一片翻折。脚底就变成了货箱的顶，接着整个的大脚面往下拉，注意根部这里的连接滑槽，往起挑这一块，这里有一个球形关节，根部的转轴，我们把它往上提。好的，现在让开了这一块的零件，腿部中间这里打开，完全的延展出来。这一块会特别的软啊，但根部这里呢其实是双球形关节。接着这一块往下翻，根部的装饰零件我们旋转180度贴合回去。打开这一块之后，我们把侧面的这块板进行180度回旋，注意要从根部这个方形的零件上转过来。好，转到这面来，不用结合。打开大腿零件的轴，圆形的零件下方这里是一个锁扣，掰开，轮子翻折，同时把这个大腿甲翻过来贴住。这里是合金的零件，在这里就要调整这个转的方向，贴过来，根部这里有一个燕尾锁，和脚踝根部这里结合，把这个轮子定住。大腿甲贴上去，我们的腿部现在变成这样的效果，看似挺乱的，不着急，一点点来。脚趾头前方银色的零件先往起翻折，接着这一块拉长，旋转180度，再贴回去，往进翻，这样就把脚趾头收纳起来了。接着4×4的这块板子，让一下角度，让过来的同时，侧边这里会有一个棍子，横折90度，把它立起来。哎，这个时候完全的摊平，放下来，脚踝再往下折，这是一个连续的变形动作。我们从里边来看，脚踝这个联动的伸缩的液压是关键点，顶到头往前推一下。然后侧面的4×4板开始连接，这个地方也是维度锁，这里的一个卡扣，板子上方落下来的一个卡扣，保险杠后方和车灯下方的卡扣。第3处结合位点按顺序来，先把脚踝后方这里稍微打开一点，侧方4×4的板子结合，然后脚踝90度往下折叠，让开保险杠的卡扣，再结合。最后横着的这个杠子翻下来，压平。好了，车屁股的这一块包裹的严实了。4×4前方这里有一个燕尾的卡榫，我们把它掏进去，这样结合。前方这里注意脚趾的往下放。侧面的这一块插扣再结合，哎，烟囱立起来。车屁股的一半我们现在其实就变好了。掏出你的这根臂炮，缩进去，上边的锁扣缩进去，然后注意这个滑槽环落下来，反 Z 字贴合，贴合到这个关键的方向的时候，落到底，这边又锁住了。
肩带放进去以后，往里包裹，就变成了现在的样子。缩到一个最小的幅度，通过这里的凹槽和腿上凸出来的这2个插点进行夹合，让臂泡充满中间的空间。折叠放进去，现在开始密合后半个所有的卡扣，中间填得满满当当，刚刚好把臂泡伸了进去。好的，现在打开弯腰的关节。这个铁皮还是有独立弯腰关节的，我们可以把这一块折开。胸甲的部分从领口打开这个插扣，然后整体的拉开，根部都是合金的连杆，下方这里的腰带中间也是合金的连杆，整体的顶出来。翻到根部来看，这个地方转起来会比较绕一点。首先挪开，旋转过来，把这个零件翻个180度，这些零件都是很软的材质。接着通过这个合金杆，我们来回的调整，旋转一下，让这个扣点对准前方的保险杠，把它拼合在一起。变完了以后是这样的一个角度。所以这一块啊，它里边有2个轴在转，很容易转乱了。其实最好解释的一点就是把这个锁眼对准了就好。你不管怎么拧吧，拧到最后，只要锁眼能对齐，它就变到位了。翻到这面来看是前保险杠，不用管它，完全耷拉下来。继续往上处理，这里需要借助一点点韧性，把胸板这一块前机盖完全的打开，哇，框子解锁开了。翻到后背来，背后的小造型翻折下来，这一片挪开位置，背甲整个的拆开卡扣撩起来，左右上夹住，整个的这块玻璃往上提，此时脑袋会跟着联动下来。注意根部的这根非常软的这个料子啊，你把它掏到后面去，然后脑袋往下放，放下来以后你还得转到背部来，再把这个棍子往下折一定的角度，让它完全的贴合住。这就可以看到根部这里的这个料子有多柔韧了，很软很软。它支撑的这个框子来回的在晃，但它就是不断。然后是非常柔软的料子配合金的零件，我们把这条胳膊旋转上来，掰直，顺着这个关节往下放。现在来看前胸和门板，打开这一块，把造型零件放进去，然后根部这里是合金的零件，把它扭出来，然后开始拆。打开，打开双关节，翻折180度，再旋180度，滑道插回去，里边这一片翻上来。接着根据根部的这个合金零件和双关节往里贴合，让这一个面整个的贴平。手臂这里主要是一个关节的方向，我们先把二头肌这个位置旋转90度，然后整体往上提，提一个 Z 字上去，门板旋转180度，手背冲外，这里露出这个卡扣来。好，哇，开始结合前注意，在肩膀的这个位置和很柔软的这个中间的筋上边有一个卡扣，对准这个地方的洞，插进去。这个地方其实固定的效果不是很好啊，因为太软了，只是起到一个定位。我们知道它定在这里就是变道了，然后再调整齿轮关节，来回的折几齿，让前方的插扣和倒车镜这个地方结合。尤其在这个位置啊，需要一些耐心。只有你把这几个点都密合到位了，最后你的车型才会变得漂亮。手背一定记得冲外，把这个大卡扣露出来。
然后我们就把车侧面的这个门板结合回来，这地方有一个套合的咬钩和手背这里结合的卡扣，把它挂住，侧面这里大概齐的样子就有了。然后在倒车镜的下方有一个透明插口，这里也要结合上去，所以这几点的维度必须得锁到位。好的，想要变得漂亮，之前的步骤全部做到了以后，你就可以密合的非常严实了。好，两边经过一些耐心的调整，我们都已经把它变到位了。这个时候可以发现中间这里还是有一个空档的，拿出你的另外一根臂炮，这个扣子翻进去，然后打开这里根部的滑槽，滑到底，把它卷筒。卷到里边的空间来，翻到这边来，看这个滑槽的走向，滑进去，再旋转一下，把它锁到这边。另外的一个扣子呢，折一下就好，不要往里卷啊，折开，让中间这个空间露出来。这里有一个非常大的透明卡扣，我们把这个透明卡扣顺进这个凹槽里，同时根部这里有一个洞。对应的是这个卡扣，就可以结合了。完全的装填进去，注意一点，手指头的一个摆放方向，四指要摆成这个样子，大拇指要旋转到前边横过来。此时你会发现你的车顶啊夹在一起会弹开，没有关系，因为在手臂上方这里有一个造型零件，根部有弹簧是顶着的。我们最后是要锁的，腰部的关节归位，折叠上来，门板侧面这里所有的卡扣开始密合，全部夹住，现在不要放开，因为这块弹簧会把它顶出来啊。接着车顶的这一片零件翻进去，这个锁边再翻进去，两片车顶中间先结合插在一起。然后根据前方的转轴往里顶这个角度，往下压，落下来的时候，上边这一圈其实都是锁边，等于又一个维度，用车顶把这些板件再锁起来。最后密合完成的效果来看一下，它真的是各种维度的卡扣在环环相扣的锁，牵一发动全身。不锁最后一个卡扣的时候，你是完全固定不住的。但毕竟前方还要做一系列的折腾，把它们全部变到位，你才能精准的对上，才能完美的密合。最后前机盖这里，背甲的部分相当于是发动机啊，把这两片拼合起来，盖，很舒服的扣上去。下边我们还搭了这么大一坨胸甲，合金的拐弯轴往里贴，这一块再往上贴。注意这一片拐弯的时候啊，先让过这些刺儿来，把这些刺儿装在大灯的下方，调整一下合金轴的一个角度。大灯下方和保险杠的卡扣进行结合，轮子这里还有一个锁边和胸甲进行固定，让底盘把这个胸甲夹住撑起来。车型已经基本有样了，但还没完。掏出你的枪来，这块折下去，握把折下去，这里翻折，然后横折90度贴到一边来，两个烟囱拼合在一起，这一片插上，这里顶一下，翻折出来，往上撸，这一片滑进去，对应这一侧的车门，中间这里还有窟窿啊，
把它塞进去。门的下方这里还有2个卡槽，哎，填进去，满满当当。这把枪的变形，掰着把手上翻180度，握把枪头收纳起来，然后把这一块横折90度立起来。哎，弹匣放进去，自然对应的是这半拉车门了。这个大块塞到这个缝儿里边去，就有一种插磁带的感觉。好，接着也是对应车门下方的2个插槽，把它固定起来。哎，有一个非常漂亮的银色边缘。但是从底盘下方看，整个的腹部填得满满当当，车肚子没有一点点空余的位置，车型也不会因为空的地方一压塌进去了就顶住了。哇，这个设计哇，太牛逼了，没有浪费任何一点点的空间，完全变形了之后，看一看这个车型，相当的漂亮，亮闪闪的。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车型完成的效果，相当的不错，非常饱满的车型，该有的空间该利用的地方全部利用上了。而且像我刚才这样去调整的话，最后你会发现车型拼完了还是挺完整的，密合的缝隙了什么的也都不错。我最爽的是2个臂炮2把武器都有那收纳的位置啊，而且车底这边满满当当严严实实。从侧面这里看，其实还是会露着一点点的零件啊，但比较起来已经强太多了。车屁股这里脚趾头收纳的这一块叠吧的很好啊，但是这个车型可以说已经完美还原到80%-90%以上了呀，很厉害很厉害。涂装也是一丝不苟，看这些刹车灯、转向灯的刻画，透明零件的运用，前方这里大灯，这一也有透明零件压进去啊，倒车镜的刻画，哇，好看。总结呀，真的不愧是那位设计师的作品。虽然现在因为各方面的原因吧，也是之前微降那档子事儿啊，导致这个东西可能一度要流产，但现在呢，不知名的公司又把它做了出来，算是让电影玩家狂喜的作品吧。而这一款的设计啊，我觉得真不应该让它沉淀，真的不应该让它石沉大海，太可惜了。其实完全可以把它理解为一款重新设计的第三方作品，都毫不为过。因为大家在变形的过程中也看到了，它改动的太多了，基本上已经看不到原模是哪个模具应该有的变形逻辑了。就纯粹的是完全的全部零件在真实的变形，所以最终呈现出来的效果，人形是相当还原的，车型也包裹的非常的漂亮，但代价就是这个过程实在是太复杂了，还有很多需要调整的地方，需要很多的把玩经验来处理它。每一个卡扣牵一发动全身，如果说一个地方扣不准，后续你其他的地方就密合不到，最后一个卡扣锁不到位的话，其他的地方又会全部一崩散掉。所以这个东西是一个变形需要很严谨手法的操作过程。但是好在呢，这个做工用料我觉得非常不错啊。虽然说这个软软的料子玩起来晃晃悠悠的感觉它挺不靠谱的，但实际把玩起来它还真的挺靠谱，起码不会损坏。在你第一次尝试摸索变形的时候，它会给你起到一个很好的容错率，在关键的位置上边用合金的地方也是起到了一个加强的效果。所以柔软的尼龙料子配合硬硬的合金，再加上漂亮的漆面，完美的人形，完全收纳的武器，可以说这款铁皮啊相当棒了。MKM 又如何呢？对不对？我想在电影玩家的心目中，这款铁皮一定是占有举足轻重的地位的。但恐怖的变形过程其实也要劝退不少的玩家，所以啊，这是一款让人非常纠结的作品。但翻回来说，电影系的玩具确实这么变的话，一点毛病都没有。它真的是每个零件都在变，每个零件都在动，而最终呈现出来一个完美的造型。
可以说是迄今为止市面上所有的铁皮玩具人形最棒的了，没有之一。最终，对于这款铁皮的玩具，因为中间经历了太多的风波啊，所以呢也不好明说什么。但我想说的是，这么棒的一个模具设计，真的如果从此落幕，太可惜了，真的太可惜了，甚至会让很多电影爱好者们都抱有遗憾的一款作品，最终它终于实现实体化了出来。不管它的设计署名情况究竟如何，我们大家心里边也都心知肚明，真的是在心目中再一次对曾经为我们创造过那么厉害的一款电影擎天柱的这位设计师发出一声惊叹。所以也是鉴于以上我们说的这些原因，特此颁发奖状。勇敢爱好者，我相信这5个字已经代表了很多东西吧，其他的也不方便多说什么。那么得嘞，这一款玩具就是这样了。还是老规矩，因为这款变形实在太复杂了，稍后我还是会做逆变的。